头顶4个球，看见我就走。815A 这节溜子搞得鹰将鸡犬不宁，最近刚消停点，瞭望者1号却来了，鹰将直接破防，4个球就够让人头疼，这又多俩球，你让我往哪走？815A 虽然战斗力为0，但却给了国外诸多惊喜。美菲联合军演，815A 也来吃瓜。美菲排练好的阵型，杰溜子硬是挤进去看看这瓜熟不熟。更可气的是，杰溜子不是在雷达上显示，而是瞭望哨在甲板上目视。当请来的诸多外国媒体夸夸其谈的时候，杰溜子悄悄出现在记者身后，估计是在听记者在胡侃什么东西。鹰将想起上次演习，杰溜子放了一天喜洋洋，演习也只能草草了事。原本以为815A 就是咱家的极限，谁能想到比815A 多俩球的瞭望者1号完成首次试航训练任务。瞭望者1号长255米，满载排水量达到惊人的3万吨，这是什么概念？815A 满载排水量还不到6000吨，当然这可不是吃胖了这么简单。瞭望者1号舰体表面采用最先进的隐形材料，再搭配更为强大的电磁压制技术，想在茫茫大海里找到它，除了望远镜不够，还得有个好视力。头上多俩球也不是为了好看，也不是显得咱头大，每个球里边都有最先进的雷达和电子设备，和最先进的多波段雷达。鹰将看了直摇头，这么多的球和雷达，电力消耗岂是常规动力能实现的？龙哥嘿嘿一笑，你自行理解。同时，瞭望者1号的探测范围已经提升到3500公里，低轨卫星都相形见绌，杰溜子815A能达到1000公里，在瞭望者1号面前也只能算小溜子。瞭望者1号全称是瞭望者1号导弹测量船，作为走向深蓝的第一道防线，测来袭导弹不算本事，超远距离发现敌航母并引导自家导弹打击才是看家本事。815A 已经让人头疼，以后更强的瞭望者1号如何发挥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